么老了还穿高跟鞋，不害臊？哥哥，帮我做一双高跟鞋好吗？你要干什么呢？我也要。好。门前老树长新芽，院里枯木又开花，半生存了好多花，藏进了满头白发。记忆中的小脚丫，肉嘟嘟的小嘴巴，生把爱交给他，只为那一声爸妈。别做，没人给你点赞。哟，时间都去哪儿了？奶奶说好好感受年轻就老了。你们会给手艺人点赞吗？